你看我这都18了，大老爷们儿了。我们班那个同学跟我一边大，人家都娶媳妇儿了。你看我去当谁啊？你别在这耍贫嘴啊！反正我不管，我就要跟谁啊？你敢？小心我告诉你爸，打断你的腿。孔叔，你看这么大个院子里，就你一个顶天立地的大老爷们儿，你要走了，谁照顾我们呀？ 都是被这世道给闹的。今日皆に集まってもらったのは他でもない、まずいことになった。総領事の林久次郎が外相の支払い基準に関東軍が軍を集結し、軍事行動を起こすと密電を送った。今月の初め、東京にいる関東軍の将校の間に東北部で 武力行使が行われるという噂が広まり、内閣はじめ天皇陛下の耳まで及ぶことになった。外相は陸将を問い出した。南次郎などは参謀本部の立川少将を満州に派遣し、本庄司令官に宛てた手紙にこう書いてあるという。しばらくは軍事行動を慎めと。それは 我々の行動が無駄だったと、そういうことでありますか？立川少将は我々の行動を支持している。東京を出発する前に橋本金五郎に託した電報にこう書いてある。計画を前倒ししろと。これは立川少将の電報だ。 計画は暴露した。建前が行く前に行動しろ。立川少将が来る前に我々は必ず行動を起こさなければならない。参謀本部が反対する以上やめた方がいい。別の機会。それは一体いつでありますか？矢はすでに放たれた。 我々は行動を起こさねばならん。今日はどうだ？今日。早ければ早いほどいい。今日間に合わないです。いつ準備が整う？早ければ2日で準備できます。よし、君2日やろう。我々の結婚日は9月18日。 諸君、 国の命運を決する大事な時、まもなく来る。都上交了吗？还有哪个连排没交啊？报告总副司令，该上交的枪全都交齐了。该上交的，什么意思？哦，唐副旅长说警卫排的枪不能交。 他们不是三班倒吗？上交2个班的，剩下1个班站岗。唐副旅长说，枪就像自己的老婆一样，哪个有毛病自己知道，用起来方便，用别人的枪打不了仗。你这一口一个唐副旅长的什么意思啊？那我说的话是放屁啊？不，不是那意思。告诉他，枪支管制是上峰的命令，他必须执行。佟副司令。 你看，我们一个旅才留下几十条枪，您就该上面说该入户的枪都入户了，不就完事大吉了吗？嘿，再说了，这都是您的老部下，兄弟们都知道您手法好使。你回去告诉你们唐大副旅长，就说我说的。 让他把枪给我管好了，出了娄子，军法从事。是。少爷，有个叫福天的先生要见你。跟他说我病了，在床上躺着呢。 叶桑，叶桑。
叶嫂，哎呀，叶嫂，你怎么病了？哎呀，是福田老师啊。哎呦，我跟你说呀，你坐，坐坐坐，坐坐坐。哎呀，真不好意思，你坐。哎呀，哎呀呀，我这浑身呀，软的跟一个棉花团似的，我一站起来，就两眼冒金星。哎呀，你看。这不都好几天没去上班了吗？难受死了。大夫已经看过了吗？看过了，中医西医都看过了。医生说，是上焦火，下焦寒。那你应该住院治疗啊。哎呀，不行，我闻不惯医院的那个来苏水味儿。哎呀，哎，福田老师。何が用ですか？对，我想找一些中国的流浪汉替皇军做苦力。哎呀，哎呀，哎呦，哎呦呦呦，哎呦！你疼得那么厉害，我还是让他们过来送你到医院去。哎呀，不要不要不要！你也看见了，哎呦，我这根本就动不了了。哎呦，哎呀！你不想帮忙啊？不是啊。要不然这样，你去找天一斋的艾掌柜。三年前，那三个被你找去干活的流浪汉，其实就是他给找来的。哦，好吧。不过，去找他的不是我，是你。少爷，您找我呀？啊，老艾呀，哎，老家亮点镇的庄稼该割了，需要雇工啊。你看看，是不是上功夫室去叫上十个二十个短工啊？啊，那咱们从当地找不就完了吗？你不是不知道，我们叶家在当地口碑不好，在当地雇工，我怕人家出工不出力。可从咱们这儿到亮点镇，这距离可不近呐。啊，不怕。我跟满铁借了一辆卡车，他们给送过去。好，那我这就去办。胡天先生，您亲自过来了。让他们上车，啊，好，好，好，来，来，大家上车，大家上车了啊，上车，上车，哎，哎呦，这不错，还有车坐了，哎，上车了，上车了，哎，慢点，慢点，慢点，小心脚底下，慢点啊。啊，福田先生，人都上车了，给您添麻烦了。谢谢，艾老板。你多虑了，怎么会呢？您说。上次也是福田来了，他把那三个流浪汉带走了，结果咣，啊！今天这福田又来了，他可是拉走了一车人呢。你说我能不多想吗？嗨，哪儿那么多咣咣咣的？你想那么多干什么呀？我就是跟他借个车。少爷，上次黄瓜屯炸死张作霖那件事以后，我老在梦里梦见那两个替死鬼，我现在想起来，我这头发都竖起来了。我，你这不是你自己吓你自己吗？放心，这次绝对不会。但愿如此吧。得，那您先忙着。
我也忙我的去。好。3人의 늑지로. 하이. 装備を確認。 喂，分局值班室。哟，黄局长。对对对，今天是我值班。您放心吧，肯定不睡。黄局长。 您说这小鬼子也折腾一个来月了，是不是他自己也觉得没劲，虎头蛇尾啊？没有，我就这么一问。是，警惕，天天防火，夜夜防贼。是，我现在就去查岗。 Stop!
行。什么地方爆炸？好像是柳条湖附近。给这个交给你说。世界の下軍人により満城湖の南満鉄路が破壊された。現在中止部隊により追撃中。おい、はい。軍艦屯の中隊長に報告。現在ベイダイエの下軍人により鉄路が破壊された。現在戦闘中。行け。はい。上膛，准备打。前方注意，前方に向け威嚇射撃。ここに止まり射撃を行う。敵の反応を見て行動する。いいな、すぐ伝えろ。威嚇射撃。準備射撃。要是敢抗命，老子就毙了你！大哥，你这是干什么呀？日本人要是冲进北大营，第一个先枪毙你，你信吗？大哥，老三这话说的对呀，这小日本子真打过来给咱一勺烩，可不是第一个得毙你吗？这些别瞪眼了，老三，你那留言机也别瞪了，兄弟们！都听头副司令命令，不许开枪！日本人要进攻北大营，妈了个巴子，真想动手了！你先别着急，先稳住。我给北平的少帅打电话问问啊。弟兄们个个是条汉子，想跟日本人打是吧？所有官兵，跟我到军火库抄家伙！北平副司令行营，吴司令，少帅开会去了。当然是研究对策，不过呢，你不要抱太大的希望。一周前，蒋介石把少帅叫到了石家庄。那个时候，蒋介石已经得到了日本动手的情报。
可是他还是对少帅说，我们力量不足，不能打，只有交给国际联盟组织政府和平解决。这次他来石家庄见少帅，就是要强调东北军如果遇到了日本人的进攻，一律不许抵抗。弟兄们，听我说两句。我和弟兄们的心情是一样的，身为军人，我们要以执行命令为天职。如果上级命令打，我童永功头一个冲锋陷阵。可现在上级命令我们把枪交回库里，之所以这样命令，一定有他的道理嘛。作为军人，我们就一定坚决执行，不然还叫什么部队？现在把枪都交回库里。唐副旅长，请你命令士兵把枪交回库里。唐子义，身为军官，你应该带头执行上峰的命令。上峰的命令原话，绝对不许抵抗，缴械任其缴械，占营房任其占营房。狗屁他妈的命令！想让我缴枪，你得问问我的兵答应不答应。唐子义，你应该知道带头抗命的后果。来呀，到！送童副司令回去休息。你敢？谁敢？把枪放下，放下！童司令，唐副旅长，吴司令命令你们俩接电话。唐副旅长，请吧。どうやら敵は戦う気力もないようだな。ならばこちらは血の一滴も流さずに大南旅団を殲滅しろしよう。前進！孟工，你接个电话也这么长时间啊？啊，回大营怎么样了？报告吴司令，日军小股部队分三面向我第七旅阵地发动进攻。刚才唐子义挑头，带兵砸开了军械库，抢出了武器弹药，他想跟日军干，他拒不执行您不抵抗的命令。吴司令，我建议对唐子义按军法实行处置。童永功，你给我听好了，不抵抗的命令是北平政府直接下达的，他妈了个巴子，不是我无意向下的命令。让唐子义听电话。唐子义啊，你小子翅膀硬了是吧？上峰的命令你敢拒不执行？子义知道违抗军令的后果，可是你让我这么把脑袋掖在裤裆里头，把北大营拱手让给日本人，我做不到。我得出去跟日本人干，我要是不死，见着您要杀要剐，我细心自便。唐子义，你他妈的少给我逞匹夫之勇！日本人闹事就是想挑起全面战争，事关重大，少帅也是请示了蒋介石才下令不予抵抗的。你小子如果擅自行动，破坏少帅顾全东北大局的计划，是要掉脑袋的。你有几个脑袋啊？司令，唐子义是只有一颗脑袋，这样的脑袋顶在脖子上，我还不如不要。唐子义，你他妈的跟我犯驴是吧？现在我命令你，你带着部队从东边冲出北大营，在东山筑起防御工事。日军追击，你就尽全力给我防御。我马上就到。自己听听外面日本人的情况声。日本已
你让我往哪撤？有少量兵力阻击日军，掩护大部队撤往东山。这是命令！给我重复一遍。重复一遍。掩护主力撤退，撤往东山。 関東軍参謀長と陸軍大臣閣下は9月18日夜10時半に横暴な中国軍は奉天北方のベダインから西満鉄路線を破壊してから守備兵を襲撃し増援に来た守備隊と衝突した。報告によると。 奉天独立守備第2大隊は現場に出動中工事第205号。さらに米大員の中国軍は満鉄路線を消滅し兵力は34中隊であり兵に逃亡した。防止隊中隊は 11時過ぎから米大員で5、600の敵軍と交戦中。一角を占領した。しかし敵軍の機関銃と追撃砲が増え、中隊は現在苦戦中。野田中尉は負傷した。砲次208号。 我軍の兵士40数名を戦死した。大井鉄率いる第7旅団はどうなりましたか？奴の部隊は撤退した。我が軍の下から見て中国の抵抗も大したことなかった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その通りだ。中国の名称もたかが知れたもんですね。蒋介石に感謝せねばならんな。<笑>信用も落とせますね。その通りだ。 伊藤，部队已经新油供应，先撤退。妈了个巴子！小日本子把咱老窝给烧了！二哥呀，日本人3000人，咱第7旅有10000人，这他妈包的不叫撤退。 不怕没杀伤，走了。都听着，总军黄先生局长的命令，让咱们组织抵抗，但是不许应天避免伤亡。实在守不住，就撤往关内投奔少帅，听见了没有？兄弟们，北大营第7旅已经撤了，咱警察是保一方平安的。 不能让小鬼子！开始了，果然开始。叶连长吧，这是怎么回事啊？啊！
遍天哪！快进屋，赶快进屋。这小身板还真是老。真要入侵东北了。从甲午战争到日俄之战，我太了解这个虎狼之邦了。他们早就憋着坏，要想吞并咱们中国。我听说蒋介石在南方忙着剿共，采取不抵抗政策。这样下去，这沈阳城非丢不可呀。小伙子，你把这金店的金银首饰都贱卖了。买枪买子弹吧，你要上山拉杆子？不，现在军队是靠不上了，得靠咱们自己。咱们是中国人，咱不能眼看着日本鬼子侵占咱们的领土啊！我要买枪打小鬼子。那您这和尚不做了？我要按照佛祖的意思，惩恶扬善，想要出没了。刘学松，我们怎么办？往西边撤，那离少帅近。如果少帅醒过闷来说要打的话，咱就往回打；如果要说不打，咱就撤个关里边。黄局长就是这么指示的，往那边撤，走，往那边撤。《京时报》，这是日本人办的报纸。我就是要看看这日本人啊，到底怎么说。北大营兵炸毁南满路，导致南满各地成战场。君たちもご苦労だった。外務省と陸軍省の協議の結果、本件の真相はまだ判明せず。だ。日本軍の軍事行動、自衛権の行使であり、国際法上も許容されるものだと。東京の各紙は次々と、事の発端は満州鉄道爆破事件であり、軍の行動は正当であると報じている。なるほど、満蒙問題に反対だった星原もこれでは口が挟めませんな。外国の記者は立ち入りを要求しています。入れればよい。すでに現場は片付いておる。
这就是炸毁南湾铁路的中国士兵吗？是的，被我俘虏队当场击毙的。You know, it's strange. No blood on the ground, but blood on the corpse. And these bodies, they've been here for some time. Oh, really? Yeah, I'm certain they've been transported here. It sure looks like. Yeah. 何をしてるんだ？今まで放っておいた死体を運び込んで、何事だ？新聞記者に見破られてるじゃないか、バカ者。ふん。大丈夫です。我々が外に鉄道を破壊したのは中国軍人だと主張し続ければあいつらは黙るでしょう。苏阿姐，我今天出去买菜，听街坊邻居都说沈阳出事了。现在世道真是越来越乱。也不知道子怡他们到底怎么样。你说这消息能是真的吗？娘，大妈来了。姑姑，你可算来了。爸，外面都传沈阳沦陷了，是真的吗？东北军毫无抵抗，就把沈阳城让给了日本人，老百姓都成了亡国奴。人人宰割。那当家的和唐大哥他们会不会有什么危险呀？玲玲，你去哪儿啊？我得走了。外面世道那么乱，你一女孩子，你去哪儿啊？我得回沈阳。玲玲，跟我来。玲玲，告诉姑姑，你是不是共产党？我正在争取加入呢。你出去办正事，姑姑不拦着你。但是你这样出去太危险了，知道吗？你对城里的状况完全不了解，出去的话会出大事儿的。你等会儿。记住，到了沈阳，先不要进城，去东北大学找到洪生，让组织上安排你们所有的一切，千万不要自己擅自行动。这是一张满铁支援的优待火车票，是你妈妈给我的。给了我，那您呢？我还有。硝烟中跌落了谁的爱恨，注定这一生是魂又落魄，红尘中漂泊，谁捡起了我？哭着说能否重新来过，岁月中你新愁旧爱折磨，一次爱伤就再无法逃脱，风雨中沉默，谁愿被蹉跎，笑着说不后悔执着，天地间你我相逢过，一转眼彼此又错过，时间呼啸而过，命运在捉弄我，受阻的热血流。
心从来没变过，生死盘旋交错，命运在考验我，信仰的柔情在高歌。愁旧爱折磨，一次爱上就再无法逃脱，风雨中沉默，谁愿被蹉跎，笑着说不后悔执着，天地间你我相逢过，一转眼彼此又笑而过，命运在捉弄我，手足的热血流淌着，岁月中风雨都经过，一颗心从来没变过，生死盘旋交错，命运在考验我，信仰的柔情在。